森林广场是新加坡最大的电子数码产品商场，地点处于市中心充满活力的地段 Bugis 5G 市。森林广场坐落于 Rochor 乌巢地铁的隔壁。森林广场总共有6层楼高，加上2层地下停车场。底层有个大规模的熟市中心。除了底层外，森林广场的2楼也有咖啡室及美食街，吸引了不少顾客来光顾。加上2楼的商店比较多元化，有遥控飞机、电脑、电子游戏、音响等等，吸引了广大的顾客群，所以基本上2楼的商店无空缺单位。现在很难得的是，在2楼靠近电梯有一个店面要出租，这店铺面向大厅，269方尺，角头单位，所以有2个店面。整个店铺都精心装修过，非常抢眼，从里到外，就连家具也是量身定做。倘若有需要，也可以把店面全部打开，有2个店面。整体上来说，这单位很难得，位置好，租金实惠，非常适合零售服务行业，机不可失。有兴趣者请与我联络一下，91284111，谢谢。